主料柚皮一个，冰糖45克，辅料盐4克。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2小时以上。准备柚子皮一个，用盐反复搓皮，冲洗干净，切去内白皮，留改刀切小块，泡水一天，水都变成了黄色，水里放盐，烧开，下柚皮，煮至透明，十几分钟，水都是黄色的，煮好后捞起，浸在凉水中一小会，拧干水分，我称了一下，17-13克，锅里下小半碗水，加入冰糖，烧至糖融化冒大泡，下柚皮翻炒，炒至柚皮吸收了全部糖水，拿出来摊开，晾干，我晾了2天，装瓶。烹饪技巧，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